大家好，我是中医师庄佳莹。有一个阿姨啊，到诊间来看我，说她最近很忙啊，然后掉头发就掉得很厉害。我诊她的脉象呢，寸脉很盛，就是属于心火比较旺盛型的。那她脾胃又不好，身体湿热又很盛。我说，你这是雄性秃啦，调调就好了。她说，哈，我太忙，跟雄性秃有关系哦。那中医可以怎么样调理呢？我们一起来了解一下。其实男生跟女生啊都会有雄性秃的问题，不过女生比较会来求诊，男生看到自己的爸爸、爷爷都秃了，很多人就会认命接受。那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完全抵抗基因，不过呢，透过中医的调理，可以让男生这一群雄性秃掉头发掉的比较没那么快。那女生的雄性秃呢，大概还是跟激素有关系啦，就是雄性激素。那什么原因会引起雄性激素过量呢？当然呢，还是跟压力有关系。压力一来呢，身体会发炎，那这荷尔蒙的变化呢，就会变得失控，那就是中医所说的湿热。那古代没有办法验雄性激素啊，所以没有雄性秃的病理。但是呢，古人会观察，就说，有一些类型的人呢，会有这种湿热型的掉头发，像是《冯氏锦囊秘录》里面就有提到说，比较偏前额的落发是比较偏邪热型的。他说头皮多痒啊，须眉鬓落，这是跟雄性秃比较有关系。所以古人就知道说，你肝肾不足，你身体有一些火性的疾病，你就比较容易掉头发。那另外有一类的人呢，这个湿热的热啊，来自于心火，也就是劳心过度的这些人，容易有湿热的现象。总结来说呢，什么样的人呢？脑力劳动的人，然后长期紧张、情绪压力大的人，吃东西不节制，导致湿热体质的人，这些都是雄性秃的好发族群。那像开场提到这个阿姨啊，她在从事慈善的志工，她访视的一个个案啊，状况最近不是很好，然后就不知不觉的把自己的情绪啊跟精神带进去。再加上虽然她吃素，可是大部分都是吃素料或是一些比较油腻的素食，长期下来就是压力大，消耗心血过多，心火过旺，然后脾经失调，以湿热为主。那一个外感风邪来啊，就容易导致掉头发，尤其是湿热性的掉发。那针对这类型的族群呢，我就很推荐他们吃地中海型的素食。首先就是一定要吃原型食物啦，再来就是这些优质蛋白质啊，来源都是比较多元的，像是鹰嘴豆啊、植物肉啊，再搭配一些糙米五谷类，那很多蔬菜。这些就有很多充分的蛋白质跟维他命 B 群，那很多地中海食里面还有很多的坚果奶啊，跟很多不同的水果，这样吃下来呢，就会营养均衡，而且呢，比较不会偏油偏甜，而且也有比较丰富的不饱和脂肪酸，就比较不会造成这种湿热型的雄性秃掉头发。其实针对这些劳心劳力的人啊，可能更年期到了，雄性激素的量啊相对比较上升，就已经有雄性秃了。然后你如果呢又合并压力性的掉头发，又合并脂漏性的掉头发，那整个头发就掉得很厉害啊。这时候呢就要把它这些因素都一起处理，就是要健脾除湿、活血、补肝肾。那针对这些劳心劳力又吃了太油、太多加工食品的这些族群呢，我会建议啊，给他们一些青草茶的饮品，里面用一些山楂啊、神曲啊、麦芽来健脾，搭配一些入心的药物，像是郁金啊、丹参啊，再加上祛湿的苍竹、陈皮、泽泻跟白芷，然后也要给他养血养气，用当归、川穹、黄芪，然后再给他何首乌补肾。那这些茶饮呢，可以交替的喝。那开场这位阿姨呢，就把这些药材当做青草茶，每天这样喝一点，头发其实就慢慢长回来了。那桑白皮其实也是我常用的药物啊，它可以去处理免疫性的疾病，比方说感冒后啊，喉咙一直有痰啊，这些病毒感染的后遗症啊，然后又夹杂着头发掉得特别厉害，那这时候桑白皮就可以处理。那其实中医也会配合西药的概念，就是抗雄性激素。那雄性激素呢属于肾阳，那这时候我们就补肾阴，那这样雄性素就不会太多，头发就会慢慢长回来。那这时候我常用的就是七宝美染丹，里面有何首乌啊、枸杞子啊，可以滋肾养血，还有我们常用的左归丸啊、右归丸，这些也都可以用。
再来就是局部的毛囊啊，又能够不发炎的清热解毒的药物，像我常常就会用抑制毛囊发炎的洗头水，用小本七层塔啊、花石、苦参，然后煮成药汤之后，让病人回去洗头。那这样呢，可以改善毛囊油脂分泌过度，那可以让毛囊的健康状况变好，头发会慢慢长回来。其实呢，如果你的经济环境是允许的话，我刚刚说那些洗头水里面啊，可以再加上何首乌啊、川穹啊、侧柏叶这些养肝肾活血的药物，也是把它一起煮一煮，然后每天拿来洗头或是按摩头皮。因为呢，这些雄性秃的掉头发，大部分还是偏中年过后，所以还是比较属于血瘀、血虚的范畴哦。然后把这些药材放进去呢，加上抑制毛囊发炎的药材，效果就会更好。感谢您的收看，大家喜欢汉医，我们下次再见。